我今天才明白，在日本为什么同样是烧鸟，每家店的价格可以差距那么大。查了资料发现，除了和牛，连鸡也要分血统，地鸡和名饼鸡的差价还是很大的。我们今天去的这家店就是日本去年的百名店之一，又到吃烧鸟的日子。他家的主厨啊，出生于陀利萨瓦那家店，就在目黑川旁边。他这个店里是真的很黑，真的黑色就代表质感吗？日本人对待烧鸟真的很认真。一般烧鸟店用的都是名饼鸡，没有血统限制。然后这种高级烧鸟店一般用的地鸡，血统一般在50%以上，要不然就是外来配种配出来的日本鸡。点菜方式就是烧鸟里的omakase，大酱会一直给你烤，你可以吃到明天早上。真的，今天的开胃小串是鸡的后腿肉，肉眼可见的烤得比较焦，可能用的是备长炭，所以鸡皮就算刷了酱，也有很浓的炭香，看起来很像家里炒的糖色。鸡肉里面挤出了油，还微微泛甜，那个炭的味道真的很好。然后是心管，烤出来的样子会比较抽象，但是吃起来却有点像猪小肠，烧鸟版的肥肠，而且是肠头的部分。然后管里面的肥肉特别像那个新疆羊肉串里肥肉烤焦的口感，可以免费无限加的白萝卜，不要放它。然后是半熟鸡胸肉，他家每一串的分量都很大，就是可以顶2串了。半熟鸡胸肉拿在手上就是沉甸甸的，嚼下去的时候，现在吃到外面偏熟、比较有肉感的部分，里面粉色的就很像肉骨冻，甚至有点刺身的口感，但是它真的不塞牙哎。这边的 wasabi 专门调过味的，它有一点柚子的味道在里面，所以说不愧是高级店，但是价格也比较贵。所以我前几年收拾家里来了一波断舍离，清理出了一堆闲置物品。最近朋友都在闲鱼卖闲置，这个 GUCCI 香水、Switch Lite 游戏机、乐高、拍立得、大疆手机云台、空气炸锅，基本都是没用过的，就10块钱，挂闲鱼出给大家。点击评论区链接，上闲鱼搜索阿基就可以找到了。大家平时有什么闲置，也可以挂闲鱼赚点钱。未来我也会持续上架一些闲置宝贝，大家可以多多关注。好了，继续吃菜，然后是鹌鹑蛋。小鹌鹑蛋有一个已经要离家出走了，里面它必然是溏心，但神奇的点就在于外面很烫，但里面却是温温的，就很像奶茶里面的加大版爆珠。然后是鸡肉团子，怎么这个声音有点像珍珍？我觉得它肥瘦的比例挑得很好，像新疆薄皮大包子里的馅儿，除了肉感十足，还油脂丰富。加上零星的紫苏叶，它的口感真的很有层次，就差一点姜末了。然后秋葵本身是没什么味道的，能把它烤到恰到好处的那种程度，真的非常的好。但是它带上炭的味道，你就觉得很香，像纳豆拉丝。然后接下来是血干，不管在哪一家都是烧鸟里面的名物。血干真的好看的像精雕细琢的红玛瑙，吃到嘴里是半固体半液体的口感，像是半熟芝士，口感很绵密，很有气孔的感觉。喜欢吃内脏的应该会喜欢这种爆浆的感觉，它们里面其实很像巧克力酱在你的嘴巴里面盘旋。这个烤茄子吃起来巨多的汁水，花刀改的密密麻麻的，像是在喝茄子汤。它是用那种日本那种水果茄子烤的，这个茄子可以生吃。然后是基本功大腿肉，它这个很像是在上面叠了一层北京烤鸭的皮，但它下面的肉又很像砂锅焖出来的黄焖鸡，外面都能看到它的底汁。然后就是提灯，大家也都见多了，卵巢的部分不多，就算吃了个大号鹌鹑蛋。卵巢部分的那块肉特别有嚼劲。我在烧鸟店里面真的很喜欢吃鸡翅，因为它真的会有很多种口感，特别是嗦骨头的时候带着一种灯影牛肉丝的味道，感觉把骨头咬碎都能吸里面的汁儿。骨头上面都是炭的味道，脆骨烤的就像猪耳里的软骨，主要特点是不费力。主厨看我在拍视频，然后又给了我一串，我妈开始就是吃到你叫停为止。接着大家就会让你选主食，我就问米饭加蛋液加肉末加海苔，这样的拌饭怎么可能不好吃？而且它那个肉末里面还有脆骨。总的来说就是他们家店虽然不大，但是气氛真的很好，大酱也很幽默，价格在东京的烧鸟店里也算性价比比较高。喜欢这种对食物有研究和尊重的店，而且推荐指数9.5分，嘎呀！烧鸟，每一次我来吃烧鸟的时候，评论区都会有人说，哇，你好有钱啊！但其实日式烧鸟是在日本非常平民化的一种美食，因为古代的日本根本就没什么可吃的，猪啊牛啊羊啊这些老百姓根本吃不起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鸡特别便宜所以烧鸟这种文化就在日本兴起了，直到现在。今天我们来吃的这家店，属实长路漫漫，我真的找了好久才找到。日本评分3.66，很优秀，但好像又没完全优秀啊！什么啊？又到了吃提灯的日子，咱们就说几经转折，终于在这片钢铁森林里面找到了它。到西西基汉有啊，西丹诺6です。3名で。妈，废话说太多，我们开始吧。店里的氛围还是很装逼的。今天的第一口，它好像是一个寿司，但我不太确定。这一口下去，仿佛吃了一口在海里游泳的鸡，鲜还是很鲜的，毕竟有鱼子酱。我就在想，你们说古代人有吃过鱼子酱吗？咸中带一点点海的那个甜味儿。接下来是玉米浓汤，日本人特别喜欢在里面加芝士，然后是姜葱生鸡肉，搭配了一片美瞳，好怪哦。好了，在这些可以有但是没什么必要的菜之后，终于进入了今天的正题。第一个串鸡心管卷，好绕口。这个部位好像平时没怎么吃过，一口下去那个血管里面是滋滋冒油。或许你们吃过那个九转大肠，里面那个油的味道就和它很像。看这个油光发亮的表面，这个就是真实的诱惑。脆的内脏卷着软的内脏，口感特别丰富。接下来是我们最爱的蔬菜，虽然我不喜欢吃，但大家还是多吃比较好。好像是我的错觉，他们家每一串的分量好像都比较斯文，不是我抠，是我吃到现在根本没什么感觉。里面粉嫩半熟的鸡胸肉，看着就很软弹，发挥依旧很好，进嘴之后那种龟苓膏的吃感，再搭配一点芥末和生姜，你就会发现好的烧鸟店有个特点，就算是鸡胸肉都可以嚼出油水。它
上面那个芥末生姜其实还有点辣。哇，接下来是这个，大家去吃烧鸟店不来一串我都会伤心。他们家这个鸡脖子肉串得整整齐齐的，咬下去的时候肉一点都不松散，每咀嚼一下都能感受到它的弹性，但就是有点油，特别是我最近都吃的太油了，爆了很多痘痘。还好最近发现了这个漾益小橙比，里面有20%高浓度，祛痘的同时还可以温和舒缓，因为它成分里面还含有牛蒡多糖，所以你涂在脸上不干不痒，而且乳液质地也不会很油，清爽好吸收。它是痘痘肌肤的家中常备款，使用方法巨简单，就是在有痘痘的地方点涂揉开就行，用之后再做好基础保湿就可以了，轻轻柔柔的就把痘痘给去了。好啦，继续吃菜。我一直都认为香菇适合拿来烤而不是拿来炖，因为它里面的汁水太多了，虽然我也不知道那个水是什么。接下来的这串我满脸的笑容就是对它最大的诚意。爆浆鸡肝，话不多说，现入为敬。它的口感和溏心蛋是一个道理，就是流心鸡肝，外面那圈烤的比较熟的部分就很绵软，它包裹着里面还是比较深的鸡肝液体，就是吃这个串是不需要牙齿的，用嘴唇和舌头就可以把它弄碎，滑溜溜的在嘴里像是含了一个果冻，真甜。下一位家里甜虾，这个绿色的我就不吃了，上面是一点调了味的鱼子酱。鸡肉丸永远是烧鸟里面最能满足肉欲的一块，你们永远可以相信加了脆骨和紫苏叶的鸡肉丸，因为它吃起来口感非常丰富，细腻的肉泥搭配嘎吱嘎吱的脆骨，紫苏叶更是激发了整串丸子的香气。然后是快乐小鸡翅，今天它不应该在千里，它应该在盘里。鸡翅非常优秀，不愧是鸡翅上最难烤的一个部位，鸡皮的油脂特别丰腴，但又不会腻，里面那个紧实的鸡肉和炸出来的完全不一样，谁能拒绝充满炭火气息的烤鸡翅啊？我想那股焦焦的炭香太爽了。猝不及防，主食上场。第一碗先是酱油拉面，先来口汤，汤底用的是熬了8个小时的鸡汤，它好吃是好吃吧，但就是很没劲儿。我觉得吃烧鸟最后一定要吃亲子冬才行，米饭才能满足你最后的猪瘾。再来一口每家店都有的解腻萝卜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日本人统一把萝卜作为解腻的菜。最后再感叹一下，有了小橙比之后，又可以安心吃火锅烤肉了，只要有痘痘就涂一下它，轻松搞定。阿基推荐指数8.5分，卡玩意儿。哎，对了，我的提灯呢？在日本已经去过很多的烧鸟店了，但是有没有一家店是我真心觉得它是最好吃的呢？我花了3年的时间对比了很多店，确定了这个唯一的答案。又到了吃烧鸟的日子，它就是我在日本最爱的烧鸟店。他家的店非常的小，每天只接待一组7个人，所以才会这么难约。店里没有菜单，吃到最后的时候才会问你要不要加什么，所以进店之后不用紧张，坐下就直接等着开饭。但其实高级烧鸟店里面打头阵的一般是茶碗蒸蛋或者鸡汤，滑溜溜的蒸蛋像是嫩豆花一样，第一串烧鸟就上了鸡胗，他家独有的那个炭香会在一瞬间被你的鼻腔和味蕾捕捉到，然后就是很香的烤银杏，像是刚从炭火里刨出来的小土豆。接下来是鸡内腿肉啊，在日本内腿跟外腿其实是2个串，他家的烧鸟总共有7种调味，这一串就是有一层薄薄的甜膜。接下来是一小碟鸡胸肉，应该说它是刺身还是烤肉，中间的肉还保留着果冻的质感，然后是烤香菇，我就这么说吧，它这个香菇居然有肉感，然后会有一小碗汤是为了下一个部分，然后是骨肉相连，它就像是鸡肉和猪耳的结合，虽然这个形容有点 low。接着是鸡肝酱，这个鸡肝酱特别的难做，因为它是低温熟成，质地细腻的干泥很快在你嘴巴里扩散开来。接着是溏心鹌鹑 ，damn， 高端的烧鸟店会烤的，外面是热的，里面是温的，这不是我吗？接下来是一道菜，蛋黄酱肉饼，像是在吃怀石，然后是京葱雪橇肉，一种大腿肉衍生出来的肉，是鸡大腿连接腰骨的部分，带着炭火的鸡皮，咬开之后里面仍然鲜嫩多汁。青菜不仅难吃，还很健康哦。烤鸡心一直是我的最爱，轻轻咬一口，你都能看到汁水顺着纤纤往下流。然后是一个炸春卷，里面是蔬菜泥和肉馅儿，像是用来过渡口感的主食。因为下一个串是他们家的招牌雪干，它里面的口感真的可以用丝绸来形容。这个是鸡心根，甜甜的口味加上一点紫姜末，那个香味中和的非常合适。京葱鸡腿就是我们的老朋友，也是能看出一家店基本功的串，突出的就是一个韧而不脆。然后是鸡肉丸子，这个串按理来说应该会很干，但我咬开之后惊奇的发现里面仍然很多水。最后是提灯，我说它好吃吧，这不是下水吗？但是我就是喜欢蛋液搭配上甜酱一起在我嘴巴里面融化的感觉。喝口热汤就到了最后的主食环节，这一碗其实是一个双拼，亲子冬加肉末饭，看视频可能觉得并不多，但是你吃到这里真的会很饱。烧鸟好不好吃，我觉得真的不能只看食材的选择，大酱的手法可太重要了。阿基推荐指数10分，卡玩意儿，哎呀，真的好吃。等一下，我以为开到上海的重庆江湖菜应该被改良的没那么辣了吧，但是果然是重庆人，店开到哪儿都是本地味儿，重庆本地味儿。哇，据说这个品牌1942年开到了现在都80多年了，我也是看谢霆锋探店我才知道的。又到了干饭的日子。重庆江湖菜有3个特点，就是土粗杂，它起源于山乡村野，发展于民间市井。我们去的是它上海的旗舰店，这入口还挺气派的。到店之后，服务员会先给你来一杯盖碗茶，有一种电视剧的感觉。我们2个点了好的菜，但真的很便宜。它这个老山城叫花鸡的外面是用很厚的面包裹着的，然后服务员会帮你切开，再帮你撕好，然后你可以直接吃。也可以把他们家这个蘸料倒进去。我在想它这个鸡肉为什么会这么嫩，可能就是因为它是包着面包烤的，所以鸡肉的汁水全被锁在了里面。
先不说鸡腿肉，鸡胸肉的部分都很嫩，再加上它还配了一个干海椒碟，你就和面包蘸着它吃，特别的满足，甚至有点像在吃口水鸡。但这个菜的气味它更浓，而且这个面包的里面还有酱，口感真的特别好。然后接着是这个菜，它叫光头司令大麻圆，太夸张了。但它怎么吃呢？其实你抱着啃都可以，但它给了你一个小锤子，你可以优雅的把它砸开。它其实很像一个充了气的糖油果子，它就是直接这样扯下来吃就可以了。吃起来现在觉得很脆，然后就是满口腔油润的感觉。如果你吃其他菜觉得很辣，你就可以掰一块这个来解辣。它有点像很油脆的锅巴。他家毛血旺里面的硬菜还挺多，鳝鱼、毛肚、鱿鱼、血旺、猪肝，然后还有一堆素菜。你从下面挖起来，就已经能闻到麻辣的味道。先来片猪肝。而且毛血旺里面煮鳝鱼真的很有品味，鳝鱼是一种非常入味的肉类。我的妈呀，好辣！它像一坨没有刺的鲫鱼肉，就是特别香。江湖菜真的太好吃了。哦，这是我最期待的菜，虎皮肘子肉。它中间那个棒子骨是可以直接拔出来，你甚至都用不到筷子。它这个猪肘本身就烹饪过一次，它就自带了很浓的卤味，再加上外面的剁椒，这一口嗦下去，它就是鲜上加香。然后你再吞下去会特别的过瘾，因为它嚼起来真的很滑，鱼香酸辣集一体。所以吃起来你一点都不会觉得腻，你只想使劲刨饭。我发现他们家的菜都特别的入味，所以他们家卖的最好的这个东西就来了。我真的很推荐这个红糖鹰米粥。我之前很不理解为什么一家江湖菜好评最多的却是一碗粥，喝了之后我可以总结一个词，就是浓稠软滑，红糖和红枣的香甜已经渗透到粥底的每一个角落，完全是来自食材本身的甜味。我打包了一份回家。它那个焦焦的猪皮，豆椒好香啊。然后这个是他家的桂花冰粉，真可爱。这个猪肘我真的永远吃不腻。它这个蛙肉吃起来的口感其实比兔肉还要更紧实一点。这个蛙据说是他们这儿最辣的一个菜，你吃进嘴里的前3秒感觉不到任何辣味，过了3秒那个劲儿马上上来。哇！就是刚才那个毛血旺，我没感觉到一点辣，但这个菜是刚才那个菜的4、5倍。但它真的很香，这个菜。总的来说，我觉得他家吃过的这么多重庆江湖菜里面，算是 T0级别的。阿基推荐指数8.5分，啥玩意儿？开了132年的鳗鱼店，有什么好吃的呀？而且曾经日本身份最高的那个男人钦点御赏的鳗鱼饭，这规格好像是跟街边的鳗鱼店不太一样。它在奈良这儿真的遍地都是小路，它真的很温顺，好可爱呀！又到了吃鳗鱼的日子。我们去了这个鳗鱼店，它很好找，因为这个店外面还有个城墙，这是要干什么？进门就是一种日本贵族宅邸的感觉。脚下这个小石子是防刺客的。他家是创于明治24年，不愧是100年老店。它这个楼的构造之复杂，感觉只有去古都旅游的时候才能看到这种楼。对了，我最近还发现了一个好东西，就是我现在出门都会带着这一台来风，本来是放在家里面用的，但是不得不说它的甜真的很好。用习惯了这么好用的吹风机，如果外出酒店遇到不好用的，就还是有点难受。刚好它很轻，体积也很小巧，所以出门就顺手带着。它的风力真的很大，我这点头发不一会儿就吹干了。长发女生用的话可能会感受更深，而且这么大的风，声音也不吵耳朵。我最喜欢的点是它的风温很舒服，大夏天吹完也不会出一身汗，真的很不喜欢那种洗完头又出汗黏腻的感觉。好啦，开始吃饭。一顿完美的鳗鱼饭料理一般都会有非常多的前菜。第一个菜是凉拌鳗鱼就是把烤过的鳗鱼泡在凉水里，然后拌上凉菜，像是兰州牛肉面配的小凉菜，黄瓜会特别的吸水。然后是鳗鱼玉子烧，这个是我最喜欢的鳗鱼做法之一，很像是在吃老式海绵蛋糕的感觉。鳗鱼的味道会进到蛋里面去，就它整个蛋嚼起来都有一种鳗鱼的那个香香的味道。玉子烧的部分就很像女王卷外面那个蛋糕胚，绵绵软软的，很有空气感。鸡蛋那个淡淡的甜味和鳗鱼的腥味融在了一起，真的很开胃。前菜一般还会上一个水煮鳗，就是最没有味道的鳗鱼，它能吃到鳗鱼本身最新鲜的味道。那我提问了，为什么不吃鳗鱼刺身呢？它这个水煮鳗吃起来很像一坨肥肉，蘸一点132年前的老陈醋，还是要加点紫苏叶。下一个菜是很常见的鳗鱼干，鳗鱼干是鳗鱼的内脏里面最好吃的。鳗鱼干的口感其实很接近鸡心，又滑又弹。第一次吃它可能会觉得有点点苦，嚼块肉里面是那种很细腻的质地，舌头碾碎的时候还会觉得很顺滑，很像鸡的卵巢的那个口感。然后接着是鳗鱼蒸蛋，它这个是不是在比哪家做的更烫啊？它这个蒸蛋里面有一半都是鳗鱼，吃起来像冰豆花一样滑嫩，上面的鳗鱼就很像肉勺，带着一股很浓的鱼肉香。来这儿的鳗鱼蒸蛋一定要单点，单点里面的鳗鱼特别多。他家最早是以红白双拼烤鳗出名的，一般来说是先吃白烧再吃蒲烧，但是其实你要是把2种混着一起吃也很好吃。盐烤的味道会比较清淡，但是鳗鱼肉它本身就有很浓郁的香气，一口下去像是吃了一口很厚的猪油渣，又有点像脆饼。我觉得白烧加酱油会很好吃。吃完这一大堆，就到了今天的重头戏——鳗鱼饭。鳗鱼饭上面那个鳗鱼的做法完全不一样，它是烤了又蒸，然后再烤，就是为了保证它那个软糯香甜的口感。那个酱料包裹着鳗鱼，真的是薄薄的一层，像是一层糖衣，真的是恰到好处的甜味。鳗鱼饭一道一大口一大口的吃的，米饭它也是颗颗饱满，就是挖一口肉一起吃，很像是在吃红烧肉盖饭。他们家的特点是酱油味会特别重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鳗鱼到底有没有刺儿？它其实是那种很小的软刺儿，再加上烤蒸烤之后，那个骨头基本上就没有存在感了，真的很好吃。但是说真的，现在好的鳗鱼饭店已经不多了，要这种入口即化又肥而不腻的店真的很少，且吃且珍惜。阿基推荐指数8.5分，干面。
我今天才明白，在日本为什么同样是烧鸟，每家店的价格可以差距那么大。查了资料发现，除了和牛，连鸡也要分血统，地鸡和名饼鸡的差价还是很大的。我们今天去的这家店就是日本去年的百名店之一，又到吃烧鸟的日子。他家的主厨啊，出生于托利萨瓦那家店，就在目黑川旁边。他这个店里是真的很黑，真的黑色就代表质感吗？日本人对待烧鸟真的很认真。一般烧鸟店用的都是名饼鸡，没有血统限制。然后这种高级烧鸟店一般用的地鸡，血统一般在50%以上，要不然就是外来配种配出来的日本鸡。点菜方式就是烧鸟里的omakase，大酱会一直给你烤，你可以吃到明天早上。真的，今天的开胃小串是鸡的后腿肉，肉眼可见的烤得比较焦，可能用的是倍长炭，所以鸡皮就算刷了酱，也有很浓的炭香，看起来很像家里炒的糖色。鸡肉里面挤出了油，还微微泛甜，那个炭的味道真的很好。然后是心管，烤出来的样子会比较抽象，但是吃起来却有点像猪小肠。烧鸟版的肥肠，而且是肠头的部分，然后管里面的肥肉特别像那个新疆羊肉串里肥肉烤焦的口感。可以免费无限加的白萝卜，不要放它。然后是半熟鸡胸肉，他家每一串的分量都很大，就是可以顶2个串了。半熟鸡胸肉拿在手上就是沉甸甸的，嚼下去的时候，先能吃到外面偏熟、比较有肉感的部分，里面粉色的就很像肉果冻，甚至有点刺身的口感。但是它真的不塞牙哎。这边的瓦萨比还能专门调过味的，它有一点柚子的味道在里面。所以说不愧是高级店，但是价格也比较贵。所以我前几天收拾家里来了一波断舍离，清理出了一堆闲置物品。最近朋友都在闲鱼卖闲置，这个 GUCCI 香水、Switch Lite 游戏机、乐高、拍立得、大疆手机云台、空气炸锅，基本都是没用过的，就10块钱。挂闲鱼出给大家包，点击评论区链接，上闲鱼搜索阿基就可以找到了。大家平时有什么闲置，也可以挂闲鱼赚点钱。未来我也会持续上架一些闲置宝贝，大家可以多多关注。好了，继续吃菜，然后是鹌鹑蛋。小小鹌鹑蛋有一个已经要离家出走了，里面它必然是溏心，但神奇的点就在于外面很烫，但里面却是温温的，就很像奶茶里面的加大版爆珠。然后是鸡肉团子，怎么这个声音有点像珍珍？我觉得它肥瘦的比例挑得很好，像新疆薄皮大包子里的馅儿，除了肉感十足，还油脂丰富。加上零星的紫苏叶，它的口感真的很有层次，就差一点姜末了。然后秋葵本身是没什么味道的，能把它烤到恰到好处的那种程度，真的非常的好。但是它带上炭的味道，你就觉得很香，像纳豆拉丝。然后接下来是血干，不管在哪一家，都是烧鸟里面的名物。血干真的好看的像精雕细琢的红玛瑙，吃到嘴里是半固体半液体的口感，像是半熟芝士，口感很绵密，很有气孔的感觉。喜欢吃内脏的应该会喜欢这种爆浆的感觉，看着里面其实很像巧克力酱在你的嘴巴里面盘旋。这个烤茄子吃起来巨多的汁水，花刀改的密密麻麻的，像是在喝茄子汤。它是用那种日本的那种水果茄子烤的，这个茄子可以生吃。然后是基本功大腿肉，它这个很像是在上面叠了一层北京烤鸭的皮，但它下面的肉又很像砂锅焖出来的黄焖鸡，外面都能看到它的底汁。然后就是提灯，大家也都见多了，卵巢的部分不多，就当吃了个大号鹌鹑蛋。卵巢部分的那块肉特别有嚼劲。我在烧鸟店里面真的很喜欢吃鸡翅，因为它真的会有很多种口感，特别是嗦骨头的时候带着一种灯影牛肉丝的味道，感觉把骨头咬碎都能吸里面的汁儿。我头上面都是炭的味道。脆骨烤的就像猪耳里的软骨，主要特点是不费力。主厨看我在拍视频，然后又给了我一串。我妈开菜就是吃到你叫停为止，接着大酱就会让你选主食，我就问米饭加蛋液加肉末加海苔，这样的拌饭怎么可能不好吃？而且它那个肉末里面还有脆骨。总的来说就是他们家店虽然不大，但是气氛真的很好，大酱也很幽默，价格在东京的烧鸟店里也算性价比比较高。喜欢这种对食物有研究和尊重的店，而且推荐指数9.5分，高呀！都说成都是一个非常不相信米其林的城市，那我作为一个成都人告诉你，确实哈。我们一般成都人给外地推荐餐厅，都是一些自己觉得比较好吃的苍蝇馆子。在成都吃这些红油锅底的美食，还是要找藏在老社区的那种店，好吃惨了。那一起来试试看吧，就是看它这些可以往里面加的配菜，还可以加鸡肾，很便宜，什么都想往里加。但是就在他那个打原汤碟的时候，还是值得说一句，然后我成了整个桌里唯一一个用油碟的人。非常逊，他家这个肥肠真的很软糯，因为它里面留了很多那个脂肪，这个应该是先卤过的。你又觉得它处理得很干净，但是它又有原有的那个味道，你们懂吧？那个猪肚超有嚼劲儿，咬起来感觉像是猪肚上面抹了一层面皮，面面的口感。再端着一盘成都蛋炒饭往嘴巴里面刨，真的好安逸。蛋炒饭是那种焦香的，只要米饭粒粒分明就可以。我第一次在火锅里面吃到鸡肾，它给我带来的冲击就是不亚于提灯，就是爆浆的胆固醇。我感觉这个菜只存在于川渝的火锅，但它爆浆的那个感觉真的很上头。他家的鸡肉也是很紧实的那种，主要是入味儿，就是锅底的红油香料能够从肉里面挤出来，虽然有点辣，但它是牛油锅底的醇香。四川的菌干一般会改成花刀，这样煮出来不仅嚼起来很有层次感，而且很入味儿，就是又脆又韧，每个缝隙里都能尝到花椒味。这次是我和朋友久违的一起吃饭，小酌一下真的很快乐。吃这种红油的辣锅就要配冰的梅见，
它真的是我和朋友的见面酒，加了冰块后的梅子酒，会比纯饮口感更好，因为冰块在融化的过程中会逐渐释放青梅酒的香气。梅间的酒精度只有12，只会让人上头却不会过头，而且还可以加入苏打水、茶和柠檬水，就能喝到不同的口感和风味。好了，还是要再来个菌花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改刀的原因，这个菌花真是全场最辣。吃了半天，终于吃到了今天的重点，小兔子。兔子真的全身上下的肉都很细嫩，一点柴的部位都没有，而且软嫩的同时又没有失去弹性。然后这个肥肠煮到后面会更好吃，因为牛油已经香到那个肥肠的褶皱里面了，就是肥肠的油和红油一起慢慢散开的感觉，就要用蛋炒饭来升华它。我感觉比较能吃辣的人根本不用蘸油碟，直接吃锅里捞出来的就已经很香了。你还可以来盘干碟。据说吃碳水的时候，大脑会分泌很多多巴胺。果然碳水是连接大脑的。虽然很久没回家了，但成都的火锅总是带着一种独特的吸引力。除了想念那种麻辣鲜香的味道，其实更想念的是聚会欢乐的氛围。阿基推荐指数8.5分，4个壮汉吃了这么多，还可以。嘎样。平时我们在日本吃过的那些有的没的，还很危险。这次回成都，我们又找了一个好吃的，又到了胀饭的日子啊！这家店的后厨还在米其林餐厅干过，这种新中式的菜真的很得劲儿。回成都最开心的就可以随便喝饮料，霸王茶姬，回国真的很幸福。到了，先说没有接这个餐厅的推广啊，上一次来吃了之后真的觉得很好吃，所以我们才又来了。点的第一个小前菜是亲嘴豆腐，清理的清，这个豆腐的密度特别的高，咬下去的齿感特别扎实，配着旁边的豆瓣酱，现在就想下饭。甚至这个有点像在嚼鸡蛋布丁的感觉。下个菜是热拌鲈鱼，不是鱼露，是鲈鱼哦。啊，装什么？刺儿是真的多，但它这个口感就是在鱼肉里面算很细腻的，特别是肚子上这种一大块，加一点香菜跟剁椒，酸辣开胃的同时又很上头，就像你在半夜嗦那个酸辣凤爪，又是一个下饭菜。他们家的柠檬加的真的很多。然后是茶碗蒸蛋，感觉每个川菜馆都会有，他家蒸的这个感觉比较像慕斯蛋糕，特别老成都的味道。而且它蛋里面还是调过味的，就是有一点点又咸又甜的感觉。上面的肉少加的是那种成都老酱油，酱香特别浓。到底是谁在说只有江浙沪才会用蒸蛋拌饭？我超级喜欢。这个蒸蛋里面一定要单点一个。然后这个才是我今天的最佳，掀开盖子的时候已经在咽口水了。它接触你舌头的那一瞬间，你会感觉像是酸汤鱼的汤，但是你马上又可以尝到牛肉跟芹菜泡在汤里的米饭，米粒会很饱满，所以一口下去口感真的很丰富。特别是你把饭跟芹菜一起嚼，里面的酸菜跟芹菜真的很好吃。然后加的是泡椒鸡，它这个真的很辣，它里面泡椒和子姜的味道特别浓，还加了很多小米辣，有点自贡菜那个感觉了。泡椒的真的很辣。还有今天带了一杯霸王茶姬，我最近真的很爱喝霸王茶姬，其实我一直都很爱喝，感觉嘴巴里的火终于灭了。之前就觉得他家喝起来就是那种原叶现泡茶底制作的，然后最近他们还公布了自己的成分，主打一个没把大家当外人，非常真诚。而且他们家现在公开的热量，像我这个寻香山茶中杯，标冰去糖，才100大卡，不愧是我的白月光奶茶店，每天炫好几杯，感觉都没啥负担了。好了，预吃饭，这是1人份的鸡汤娃娃菜，鸡汤不是很浓，但这种脆甜脆甜的口感真的很修正，不会只有我一个人喜欢在吃饭的时候吃甜品吧。它还是一个糖油果子加冰淇淋的组合，好怪啊！糖油果子还是得吃街边老店那种，很好吃其实啊。而是土豆炖排骨，这个很像我爸在家烧的那个味道，而且用的都是比较好的小排，一咬就脱骨的那种。那个土豆炖的也很入味，就连里面的心都能吃到红油的味道，而且还沙沙的，有排骨越嗦越上头。然后最后我们点了一个我最期待的菜，就川式腊肉拌饭，端上来那个滋啦滋啦的声音就很诱人，腊肉的香气真的很明显，就很像你掰开竹筒饭扑鼻而来的那个味道。里面除了青菜末还有4季豆、5季豆、6季豆啊。为了配这个饭，点了一份干腰合炒，所以我发现他家的饭比他家的菜还要用心。就是总的来说，他家是那种分量不是很多，但是一次可以吃很多菜的饭店。感觉又说了一句废话。而且推荐指数8分，吃完再来一杯霸王茶姬，这是补偿我的奶茶。好呀。我是真服了，关西最高评分的烤肉店在京都啊，尊都假都。在和大家打了5次电话之后，总算给到了我一个位置。筹备京都之旅的时候就发现，爱彼迎在这里真的有很多漂亮的民宿，所以我们立马找了个金听家。金听家说白了就是以前京都的有钱人住的别墅，于是立马和朋友坐新干线飙了过去。我一直觉得京都是一个非常神秘的城市，它没有东京的那种富丽繁华，但是很多世界级的米其林都会选在京都开店，还有很多远离城市像动画里的民宿，我也不知道为啥。这个就是我们这次订的民宿，它从外面看就非常的京都，里面有3间卧室可以住6个人。这个浴室不要太大，还有2个厕所，一个单独的洗衣间。没想到这么实惠的价格可以订到这么宽敞的房子，我觉得它实景比官网的图片还要好看。跨进来的那一刻，还有一点宫崎骏的感觉，让人很舒服的卡其色。你再往那个庭院面前一坐，感觉自己在演动画。就在爱彼迎的主页推荐，设定好人数就可以发掘宝藏。现在点击下方链接，新用户还可以领取最高价值350人民币的优惠券，可以给国庆筹备路。这家烤肉在谷歌地图上现在已经4.4分，从民宿过去坐车只要8分钟。他家用的和牛是新培育出来的基因，日本还专门立法保护这种牛。所以它也能算得上是现在日本烤肉里的1线级别。吃完饭回到民宿里面躺着，感受京都夏天晚上的风，抓住夏天的尾巴，秋天也要好好吃饭哈。在京都这座日本最装逼的城市里，排名第1的和牛烤肉是怎么装逼的？一起来看看吧。
又到了吃烤肉的日子啊，好有创意的开场白啊！好了，吃饭喽。你就喊予約した理由です。包间非常的大，点的是最贵的套餐，还单点了一些肉，哎，真的猪逼！第一个菜不出意外就是生牛肉，一般对自家肉很有信心的店，前菜都会让你吃生肉，旁边是芝士碎和青椒，它甚至还是厚切，那个肉粘满芝士碎送进嘴里，在嘴里嚼着特别像黄鳝，脂肪的部分又像是黄油在口腔里融化一样，可以蘸一丁点带着酒味的酱油，京都酱油真的鲜。一整盘生肉下肚。第二盘菜想不到吧，还是生肉，上面那个是黑松露沫，吃起来就很像汽油见过味的牛肉饺子馅儿，但是嚼起来会很有空气感，像是平时吃的那种带气孔的慕斯的感觉。因为它把肉切得非常的薄，所以你如果一口吃的话，它像吃一坨牛肉味道的肉末。第三个菜也是小前菜，血子和味带，它这个吃起来很像鱼卵，但是那个绵密的脂肪也会让你觉得越嚼越香。对，嚼起来真的很像肥肠。上主食之前来一口味觉修正小泡菜。今天的第一个烤肉是就这个非常夸张的牛舌尖肉，它只是舌尖的部分，但可以切这么长，这头牛得有多大？像卷毛巾一样，夹起来的时候还在淌汁儿。这个就像是九转牛舌，上面点缀的那个酱油葱，特别的提味，就是牛舌配葱，胆固醇的味道一下就上来了。我现在觉得长长的薄切其实比厚切更来的实在。哇，又到了大家最喜欢的生菜环节，你们吃吧。然后现在烤的这一坨是牛的外腿肉，外腿肉比内腿肉的脂肪更少，它吃起来更有嚼劲，纤维也更粗。我们趁它毫无防备的时候，一口咬了下去，虽然它肉感十足，但怎么吃起来很像千层肚，在嘴巴里疯狂逃窜，四舍五入又吃了一块生肉。基本上是9分生1成熟。接着是最香的横膈膜肉，它也是最肥的，明明都是牛身上的肉，怎么脂肪能差那么多？每一次吃它，我都觉得人生值得。脂肪包裹着葱香，每一次牙齿的挤压都能挤出很多丰腴的汁水，顺着你的舌尖汇入深喉，所以我每次都想把它嚼干了再吞。它就算不蘸那个汤汁，它也有很多水。然后接下来是厚切牛舌，这一块牛舌你会觉得它里面生软的那个部分的占比很大，挤一点小柠檬会有一种很温柔的内脏香。然后这是今天最贵的一块肉，它不是里脊但很接近，它是牛背肉，口感非常的绵密，你能够吃到很细腻的纤维感，但是又能感受到每根纤维中间分布均匀的脂肪，就像是有很多小格子，然后你一口全咬破。肉的纤维特别的密，但是完全不会柴，也就只有和牛能做到这样的感觉。下一个菜是重量级的手卷，大酱会亲自到包间来，有点尴尬，有一点可爱。它手卷里面一半是生肉，一半是很厚的海胆，会在嘴巴里自动形成一坨海胆和牛拌饭。它那个海胆巨厚一块，鲜甜的海胆和奶香的和牛，它就像莫文蔚的盛夏果实。米饭完全是衬托海胆的味道。然后就是最后的主食，一个是牛脸肉炖的咖喱饭，一碗是韩式冷面，就是想让你撑到站不起来。最后的甜品是一个羊奶布丁，吃下来他们家的肉质是真的很顶，用餐体验很好，但就是很贵。阿杰推荐指数9.5分，卡样。大家常说早起的虫儿有鸟吃，今天我也算是在日本开了眼界。昨天晚上通宵打 Netflix 上大师，然后现在来吃早饭，总算知道了什么叫日本最高规格的早饭。日本的米其林2星我们已经看过了，那早饭还能有什么花样啊？你问我也不知道，但是还是要试一试吧。9点来吃早饭还是有点早，今天的饭友都是一些爷爷奶奶。坐下以后啊，先给了一杯番茄汁，然后会问我们要冰焙茶还是冰抹茶，非常讲究。热知识，日本餐厅1年4季只提供冰水。不愧是日本最高规格的早饭。我们甚至还有个前菜，是一道白白嫩嫩的柚子豆腐，挖下去基本没什么阻力，这种鲜豆腐发酵的味道，搭配一点粗盐和青柠皮的碎，就是清新又开胃。我怎么又单压了？然后这个是正餐的第一部分，全是一口菜，最小的可以吃2口。先从天妇罗开始吧，它是炸龙虾尾，奢侈，它炸的来特别的有嚼劲，有一点像大明炖蟹的肉，很鲜。米饭可以无限加，也可以选白米还是玄米。全麦的米口感特别的饱满，它这个天妇罗面衣真的很薄，鱿鱼就是外脆里弹，咬起来嘎吱嘎吱的。它为了让这个茄子更加的吸水，它把那个表皮改的才细。就是你们有没有吃过那个鱼香茄龙？它这个茄子的改刀比那个还夸张，看着非常的清淡，但是私底下汤却很浓啊！什么比喻啊？是一种特别浓郁的油香，特别的吸汁。它下面那个汤汁是油油的，但是它带一点点生姜末在里面。你们也知道鲷鱼本身吃起来就很鲜美，它是芝麻配的鲷鱼刺身，芝麻酱又自带一种坚果的脂肪香气，有点像东北肉冻的感觉。这个菜里面的海藻吃起来特别的滑，像是在家里喝粥，妈妈会拌的小凉菜。这个就很像清炒上海青的味道，接了一点鱼肉的香味，炒了个素菜。这个是在日本早餐里经常可以看到的牛肉酱，吃起来其实就是卤牛肉的味道，甜口的香料和卤水味。接下来是第二个部分，先给我们看了一下玉子烧，这个也是日本早餐的标配之一，它真的很像动漫里出现的那种很诱人的状态。据说什么奥久慈的有机鸡蛋，别的不说，一入口那个奶甜的味道就侵占了口腔，绵密的鸡蛋嚼起来特别有层次感。早上吃那个鸡蛋水真的很美味，这一路吃下来真的是吃开胃了，已经开始问大酱要第2碗米饭了。他家的米饭会给你配很多种吃法，真的很可爱，就是这么小个蛋黄，他拿这么大一个碗给我装。他这个很像小时候玩的那种厨房玩具，鲷鱼拌着蛋黄
黄和米饭，金黄金黄的真好看，有一种寿喜烧的那个感觉，但它配的是鲷鱼。一口下去，粘稠的蛋液混合着略带油脂的鱼肉，包裹着米饭滑进你的喉咙。早上的味觉真的很敏感，它那个料汁巨香，炸肉丸，但它里面配的是紫苏叶，它的里面有点像便利店的炭烧鸡脆骨，加上淡淡孜然香的紫苏叶，配饭真的刚刚好。而且这个蛋黄饭真的可以让每个菜都升华。我觉得他们家的精髓就在于每一个不同的菜都要配一口这个蛋黄饭。科普一下，为什么日本人一年四季都离不开味增汤？主要是里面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氨基酸和食物纤维。不是怎么感觉要带货了？没有哈，他们家这个味增汤烤肉味特别重。其实一进他们家就能闻到那个烤鲶鱼的味道，很像夏天的时候在乡下的外婆家用木枝烤小鱼的味道。日本的味道就是每年夏天吃这个鱼，比起刚才的烤鱼，这种白生鱼就会更嫩一点，有一点像农地鱼。白生鱼怎么做都很好吃，早餐怀石就是好。吃完这些，我们甚至还有个甜品，柠檬果冻和葡萄。虽然今天这一顿饭没有什么特别惊艳的硬菜，朴实无华，但是却又充满仪式感，有一种假装有钱人开启一天的感觉。推荐指数9分。嘎面和牛在除了日本以外的地方已经卖到了天价，但是如果你问我来了日本应该怎么选店台湾那是对，就选今天这种店，就是那种商务大叔带着女生过来吃的店，一般都不会错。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，它足足有4.18分，而且服务员为什么那么帅啊？在日本这样分段的烤肉一般都是4万到5万，何以解忧，唯有和牛，一顿不够2顿来凑。今天我们终于约上这家店了，又是这种座位全在2楼的隐秘店。上前菜之前还会有个展示环节，今天的第一个前菜仿佛应该在法餐厅出现的，吃起来像一个浓郁版的甜豆花，有点像融化了的芝士慕斯，反正又是奶乎乎的口感，就只有一口。第二个就是今年那个很火的折叠饭团的生牛肉，用鱼子酱把海苔粘在一起，里面的生牛肉是用烤肉酱腌的，酱香上头。这和牛手卷应该叫肉糜那种缠绵的口感也很上头，就是太少了，贼拉香。小哥说这个牛舌是用红酒炖了很久，本来我以为它是牛脸肉，结果它是牛舌哎。这个汤汁很像罗宋汤和咖喱混合的味道，嚼到里面的还有一点红酒味。然后第一个烤肉就是牛舌，这家店就是这个超厚切牛舌最出名了，就是你们懂那个，你的口腔那边能够感受到牛舌每一寸肌理的感觉吗？那种外面脆弹脆弹，里面生软生软的口感，再加上浓浓的肉香，瞬间在你的唇齿间炸开。它最里面的那个部分真的特别的像龟苓膏。他家的和牛也是在自家农场培育了很多年才杂交出来的，所以还是有点费钱包。但是我这也400多万的关注了，还是得表示一下，我这次特意跟官方申请，拿出了1000台全新苹果13 Pro Max， 都是全新正品带发票的，支持全国联保。不过颜色随机，数量有限，刷到就是缘分。为了公平起见，我建了一个专属链接，置顶在评论区了，大家可以点评论区链接开抢，链接还能点开，就是还有名额。好啦，继续吃菜，然后接下来是这个，整个和牛身上最贵的一个部位，也是最精华的，肉眼可见的脂肪比肌肉纤维还多，这种比较肥的里脊真的很夸张，就是一边嚼一边喷油。他们家的烤法真的很神奇，它是一直不停的在焖烤，反复焖烤，很像韩国的做法，直到把牛油的香气焖到那个4月瓜里面，就是蔬菜的里面都是带肉的味道。下一块肉的口感其实很像牛脸肉，但它更有纤维感，就是一层叠一层，比较像潮汕牛肉里的勺饼，从来没有吃到过的味道。然后在这种比较高级的店，一般是2到3种肉，会给你上一个味觉修正的东西，像这种生姜清汤面，它就只有一口。他家的和牛三明治真的很野蛮，可能他深知自己比不过别人，就干脆放弃了。2片焦脆的吐司，加着一整块里脊肉，里面那个蒜蓉酱有点像吃东北烧烤，给5颗蒜就好了，好吃晕了。这个是哈密瓜泡菜，这个真的很难评，就是隔行如隔山。为什么要用哈密瓜做泡菜？这真只是一个造型的作用吧？就是酸甜苦辣，除了苦它都占了。为什么要做出这种东西啊？它们存在的意料就是什么？下一块，他说这个是牛屁股下面的肉，所以吃起来会是有种指定能行的感觉吗？但它在烤的时候，我就能看到那个肉汁顺着它的纹理不停的往外流，非常像是在喝那个牛尾汤。这个是横膈膜肉配洋葱，有点像高级版的吉野家牛冬饭。它这个洋葱的汁水也很多，然后横膈膜肉的汁水也很多，嚼起来就像是在你嘴巴里面炖汤，而且很像布丁上面的焦糖，甜上加甜的感觉。主打的概念就是那种非常多汁的那种感觉。最后的一块肉也是最顶级的体验，它这个会给我一种牛奶配坚果的感觉，那种黏糊糊的口感，像加了超多麻酱的东北砂锅土豆粉，配松露的汽油味也会在每一次咀嚼的时候深入你的喉咙和鼻腔。每次吃到这种配松的配蛋黄，我都很开心。总有人跟我说和牛店吃不饱，